车友们好，该位车友呢，今天来抓前方阅读灯异音，那我们必须要拆下顶棚。各位看一下，它的制震垫呢，只有上一层，而且呢，它没有办法去连靠我们的车顶钢板，因为它是来路不明的丁基胶。说上来它不是丁基胶，它是有毒的。 来路不明，所以店家施工呢要慎选哈。我们要有认证的制震垫，有认证的隔音棉哦，不要使用这种来路不明的，粘不住了，会流汤会掉落，就是这样。所以这个会影响到我们这些优良的店家。这是我太太该位车友，现在。 将上面除胶，把制震垫取下来。这种是不牢靠的，而且还有毒这一种是有毒的制震垫。车友们好，该车是基亚版本。 今天是2024年3月12号，顶棚还在这一边。这一些制震垫呢，我们要撕下来贴我们的版本。顶棚没有上来的时候，我这边已经看到沙一起天线漏水了。有一台居雅漏水。安全气囊这边也都生锈了。这边呢，看一下，这边都生锈了，上面布满了水汽这是后续部分。 好，谢谢。后续部分该车的居雅顶棚，那我们拆下来的时候，前一位店家呢施工把人家弄成这样，而且这边也弄破掉了，这边无法抢救了，都已经开了。 所以要慎选店家施工，不然拆下来问题很多。